当当当，大家好，我是你们鹿。今天和大家分享一下为什么很多人钟情于隧道帐篷。这是一款长度是5.8米、宽度是3米的隧道，也是一款比较经典的隧道帐篷。我们就拿它跟大家来简单的分享一下隧道帐篷的优势和它的可能存在的一些问题。当然，作为隧道帐篷来讲，它最大的优势就是空间特别充足，而且使用率特别高。大家都知道，穹顶帐篷或者是金字塔帐篷，因为它的这个形状问题，导致它的边缘部分的可用率不高，就是它中间最高点可能很高，但是越往四周可能越矮。这样的话，无论我们摆放东西，或者是人在里面行走或者使用的话，其实都会受很大限制。但是呢，像隧道帐篷就不一样了，它虽然有弧度，但它弧度很小。几乎是，就是所有空间都是可用的，而且它整个形状也非常规整啊，这是一个长方形，所以说在我们使用的时候，包括摆放一些东西的时候，也是非常非常方便的，对吧？不会像金字塔帐篷一样，或者是那种穹顶的圆形帐篷或者异形的帐篷那样，就受到很多限制，摆放起来非常不规整。但是大家忽略我这个乱七八糟这些东西啊，这就是我永远精致不起来的原因。然后这款帐篷可以选择一个2人的内帐或者5人的内帐，当然说很多时候我们可以不用内帐，就是我们直接在里面睡床也是非常不错的选择。这是个2人内帐，2人内帐呢，它的那个纵向宽度是1.4米，正好放进一个双人的床垫。大部分的户外的床垫都宽度在1.4米左右，没有特别宽的。然后整个的它横向宽度是3米，因为这个帐篷横向宽度就是3米啊。帐篷的纵向外长是3米乘5.8米，高度是2米，但实际上它内部的高度并没有2米那么高，因为它它给出的这个2.05米的高度是外边的高度，它的最高的地方也就在1.8米到1.9米左右，就它也是有一定弧度的，中间会最高一些，两边会稍微矮一些。以我这样的身高来说，是使用上是没有问题的。这款帐篷设计的最经典之处就是它的可玩性很高，除了空间以外，大家可以看到它这个是有一层纱网的，就外面这块布可以完全撑开，就是1、2、3这3块部分和这边这3块部分，它的外侧的那个都是可以单独展开的，让内部变成一个特别大的一个通透的空间。当然今天风比较大，我就不给大家展开了。2人内帐它只占用了它这个1/3的位置。如果说你可能是需求比较高的话，对吧？我们可以在对面也挂一个双人内帐，这样的话就变成一个2室1厅的这么一个结构，就是空间的灵活性还是非常好的。包括整个这个门拉开之后，我们上对面看一下，就整个这个是可以全面拉开的，这是可以拉开的。拉开之后，就可以从这儿变成一个进出的空间。当然，这3个部分都是可以全面展开的。你可以选择将它卷起来，或者选择用帐杆把它支起来，变成一个小的天幕的一个状态。当然，如果夏天蚊虫比较多的话，我们可以只展开外面这个棉布部分，因为它这是双层拉链的，就我们可以选择只展开。我们可以选择只展开棉布的部分，然后保留这层纱网，在保证通风的情况下，有效的防止蚊虫的侵扰。当然，今天风稍微比较大啊，天气预报说是4到5级风。我们准备这个小的装置来看一下，准备这个小的风速仪，我们来看一下现在是几级风。刚才我们测到它的最高风力是4级啊，因为天气预报说今天是4到5级风，是蓝色预警。我们有时候觉得风很大，但是按照它的风级来说，其实并不是特别的夸张，因为它整个的体积很大，所以它迎风面也非常大。所以在4、5级风的时候，我们还是要及时打好风绳，不然的话很容易帐篷被掀飞啊。它使用的是横向是4根铝杆固定，纵向是有3根的铝杆，横向铝杆保持它的弧形结构，
主要起到支撑和固定的作用。然后纵向的3根铝杆主要是保证它的这个顶部空间的可用性。然后它这个内帐其实也非常有意思啊，这内帐设计的也挺好。内帐在这侧也设计了一个和外帐一样的这么一个进出的这么一个空间，我们拉开之后就可以进去了，对吧？就寝空间就不给大家看了，我放了个1.4米的气垫，刚好放进去。然后同样啊，也是双层设计的，就是我们可以将里面的这个挡布拉开，然后保留这个纱网。然后这侧也是都是双层的，就是我们可以将这块布拉开，保留这个纱网。这样的话，在通风的同时，来减少就是一些蚊虫啊，还有什么对我们的这个干扰。它还设计了一块顶部，就是在帐篷的这个最顶端单独有块顶部，和雪峰的672、880的设计很像，就是它增加一块顶部。这块顶部，我觉得有很多实际作用啊。首先它可以和帐篷的本体形成一个隔温层，在一定程度上降低这个整个帐篷的温度。再者就是下雨的时候可以提高它的防雨性。挂点也是非常丰富的，每一个节点都会有这么一个挂点，包括侧面也是都有很多小的挂点，包括这个地方也是都有很多小的挂点。我们可以挂一些绳啊，挂一些荧灯啊，什么都可以。当然这个其实主要作用是用来挂那个挂它那个内帐的，因为它是对称的，所以内帐挂在这边挂在那边都可以，甚至我们可以挂2个内帐，形成一个2室1厅的结构，都是非常不错的。然后中间就是一个杆儿，这个杆儿是为了保证就是整个的它的这个顶部的这个可用性啊，它把顶部撑起来，就顶部变得非常规整。像这款隧道因为设计的比较经典嘛，所以说它可玩性又高。像我们全展开之后，可以变成一个特别通透的一个大型的自立天幕。所有的门都是双层的纱网设计，就可以保留纱网，只展开外面的这个布通风，然后保留纱网来阻隔蚊虫的侵扰。而且这个帐篷四周都是带雪裙的，空间大，可玩性特别高，整个面积18平米啊，小房子差不多了，对吧？4横3纵的设计，其实它的稳定性是非常好的。就是现在4、5级风，就是除了雪裙有一些响声以外，其他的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的。很多人经常会问说，这种帐篷如何应对恶劣天气啊？这个，因为它这个帐篷的整个设计立面比较大，迎风面也很大，而且其实这款是一款 T 吸棉的，它的防水系数并不高，也就是说这是一款休闲帐篷。如果说你真的要去经历一些比较恶劣的环境，还是建议使用更专业的那种帐篷比较好。这款帐篷是明显定位于休闲的家用帐篷，所以大家对它的这个期待不要特别高。但是如果说你休闲使用的话，特别是我们日常全家出游的话，真的是非常非常实用的。然后我们再说一下它的缺点啊，隧道帐篷，特别是这款隧道帐篷最大的缺点就是它的收纳体积特别大，只算帐杆、顶部和外帐的话，收纳的起来之后大概是30公斤左右。你没听错，是30公斤啊，不是30斤。收纳起来是70多公分长，然后30公分到40公分宽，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包。它的整个自重还有它的这个收纳体积都是相当可观的。当然，同样提供了一个非常可观的空间啊，这是相对的。然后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就是这款帐篷的搭建。很多人会觉得这个隧道帐篷搭建会不会很麻烦？因为帐篷越大，其实越难搭建。无论是什么形状的帐篷，都存在这个问题，因为越小嘛，它比较好搭建。但其实这款帐篷我自己曾经尝试过啊，就是如果说你只要掌握它的这个搭建技巧和结构的话，单人搭建其实不是很大问题。但是前提是你得对它的结构和这个搭建方式有一定的了解。如果你初次使用的话，或者是不是频繁使用的话，建议不要单人去搭这个东西，真的是还是蛮麻烦的。而且整个搭建过程中对人的体力还是有一定消耗的，也就是说对女士相当不友好，2、3个女生够呛能搭起来。所以建议这个女生不要单独使用，还是比较适合男同志的，因为在搭建过程中需要就挂这个杆的时候还需要一定的体力支持的，因为它体积很大，导致它的迎风面特别大。也就是说，其实它不是一款适合应对恶劣环境的帐篷
定位是一款家用的休闲帐篷。当然，我们在这个5、6级风的情况下也是完全可以正常使用的。只不过是跟大家说一下，就很多人会在意这个点，说这个帐篷防水怎么样，抗风性怎么样，对吧？我个人建议啊，因为现在已经是5级风了，4、5级风的情况下，其实在外面就不是很舒适了，对吧？帐篷能不能扛得住是一方面，你人能不能扛得住是另外一个方面。所以我建议大家出行的时候不要把太多的这个期望寄托于帐篷，还是更多的去合理的规划自己的出行日期和出行路线。因为现在4、5级风就是来设预警了，不仅是帐篷问题，可能很多问题都会带来一些潜在的因素、潜在的危险。这款帐篷还有个什么最大的问题呢？就是搭建和收纳，刚才已经跟大家说过了。因为收纳可能比这个搭建起来稍微容易一点，但是也会存在很多问题啊，因为它体积特别大，在你收纳过程中很容易将帐篷弄脏。无论是几个人搭，它一定会落地的。如果说你天气不是很好的话，地上有一些脏东西的话，非常容易弄脏。这个东西是避免不了的。帐篷越大，带来的问题可能就会越多。当然说它提供的空间也真的是特别方便，特别舒适。1年4季都可以用。像冬天的话，我们可以使用这个油炉进行取暖；夏天的话，我们可以把这个外面的这个布全部展开，保留纱网，来阻隔蚊虫，提高通风性。这种隧道帐篷，特别是这种大型隧道帐篷，还是非常适合家庭出行的。比如说带着孩子，对吧？因为你这样的话是可以不用天幕的，就当成一个一室一厅的这个帐篷去使用。而且如果说你人比较多的话，你甚至可以用2个内帐，它可以配5人的内帐。5人内帐就是这个宽度会更宽一些。就虽然说我配了一个双人的内帐，但是我外面完全可以摆2张行军床，把它拉下来之后，这个私密空间还是有的，而且空间真的是非常宽敞。当然，这种帐篷是不配地布的，如果需要的话，我们可以自己配一个地垫就可以了，好吧？然后再就是T 息棉的防水问题，因为我的棉布帐篷只有一款淋过雨就那木高迪。木高迪呢，它比较鸡贼，它的棉布帐篷内部是带涂层的，所以它的防雨效果会非常好。然后这款帐篷因为内部不是带涂层的，它的那个防雨系数只有350毫米，所以说在比较大的雨天的话，还是可能会存在就是帐篷渗水的问题，好吧？好了，这就是我们今天的视频内容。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小伙伴，希望大家积极点赞关注。如果对哪些话题感兴趣，一定要告诉我哦。我是你们的路，耶。